精緻的臉蛋、窈窕的身材，終究要靠無瑕膚色來加持，才能美得更完整、更自信。而施密基想要擺脫暗沉、重拾嫩白，從來不是表面提亮，而是從源頭控制黑色素。這也是 Barely Beauty Intimate 絲密美白精華的核心底氣。不同於普通美白產品只作用於表層，它憑單一植物核心成分就實現了源頭、表層、中層、底層四大通路同步抑黑，從根上切斷黑色素生成、傳遞、沉積的全鏈路。源頭抑制酪氨酸酶活性，不讓黑色素憑空產生；表層代謝老廢暗沉角質，提亮即時膚色；中層阻斷黑色素向肌膚表層轉移；底層修護基底屏障，預防色素反覆沉積。四種作用層層遞進，讓施密肌慢慢回歸自然粉嫩。